我们经常会有病人讲说，那我现在的牙齿变得越来越短了。然后我们问了一下病人的病史，那通常他都会有夜里磨牙的这些症状。磨牙是怎么回事呢？就是在你睡觉的时候，你的上下牙是有那种不自主的接触，就是这样吱吱吱吱吱吱这样来回磨。那我们要知道，我们自己的咬合力是很大的，我们可以用牙咬断一根骨头，那就说明这个力度非常大。通常正常情况下，我们夜里睡觉的时候，上下牙是没有接触的。那如果病人他有磨牙的状况的话，他就是在睡觉的时候，他自己没有意识的情况下，他的两个牙在不停地磨，在咬东西。那这样，如果你这样磨得久了之后，你就会感觉到你的牙齿会变得越来越短，而且你会感觉到牙齿表面的这一层牙釉质就都会磨掉，然后暴露出里面的这一层软的牙本质。那牙本质一旦暴露的话，你就会觉得牙齿更为敏感。还有更严重的病人呢，因为牙齿变短了，他会觉得脸型也会变短，然后前牙会觉得切端也会给磨掉，会有那种锯齿状。那这种都是由于夜间的磨牙，然后没有进行防护，没有进行治疗，然后越发加重。当你的咬合改变更多的时候，很多病人他也会有关节的改变，他会觉得就是在张嘴闭嘴的时候，关节也会有响声。那治疗方式呢，就是说我们要给病人做这种奶盖，它是一个这种透明的，是这种塑料做成的一个保护牙齿的一个保护的装置。那我们把它戴在牙齿上，就在你睡觉的时候戴在牙齿上，这样的话，它会把你的上下牙分开。那你可能夜间你还是会有磨牙，但是你磨牙的时候就不会磨到自己的牙齿，而是说你磨牙的时候是磨掉这个塑料的奶盖。那这个你戴在嘴里的话，你可能会感觉到戴完之后过3到4个月，这个奶盖就会越来越薄，那是正常情况。因为如果你没有戴奶盖的话，那就是你的自己的牙齿会变得越来越短，牙釉质变得越来越薄。所以通常我们会给病人戴做完奶盖之后，他们会戴上之后，大概每到6个月到1年再回来做一副新的，因为他会感觉到这个变薄，在它断裂之前，我们要再做一副新的给病人。这戴奶盖不但说是保护你的牙齿，同时保护牙齿被磨耗掉，保护你的这个颞颌关节。因为如果牙齿变短的话，那你的关节也会改变。这样的话，如果关节已经改变了之后，有很多病人会觉得张口困难或者闭嘴困难，这种症状就很严重了。所以说，不要等到你已经有很严重的关节症状才来治疗你夜间磨牙的这些疾病。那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够控制夜间磨牙呢？就是让你不再磨牙呢？因为夜间磨牙这个病因到现在我们也不清楚，就是现在医学上还没有具体确定到底是什么样的病因导致病人有夜间磨牙。那可能是跟精神状况有关，有的病人他可能比较紧张，他白天一工作紧张，晚上就会磨牙；有的可能是由于他这个面部的肌肉的原因，他可能夜间的时候没法放松，他也会导致这个牙齿磨牙。那就是因为这个病因不明，所以我们很难从病因的角度上去控制这个。那我们现在所有的治疗都是控制这个症状，防止你夜间磨牙把你自己的牙齿磨坏。那最好的办法就是戴这种保护的装置，这样的话，你即使夜间磨牙，它也不会磨到你自己的牙齿，而是磨到这个保护的装置。那只要你定期更换，你就不用担心这个夜间磨牙的这些疾病。